你寬容，你是未來奔其步，無論是為什麼都好。首先最初我的態度，我負昨日那麼嘈，然後在霎時之間想起我父母，我也不想記起，為當真產生似你，變身吉到期。其實我都很小氣，對不起，只因常常在你附近，便拿着你出氣。原來朋友這感情再天真，亦是我永遠也會愛惜的人。明日愛他人，記住學會不要緊。原來朋友比戀人更高分，亦讓我開始懂得不記恨。若大家都敏感，我更要永遠記得拒絕再因小事怪人。為何沒有這條校訓？